大家好，我是阿米，欢迎收看看跨境叫阿米的阿米秀，每天一分钟为你分析跨境电商最新消息。随着北京冬奥会开幕日渐临近，人们参与冰雪运动的热情也日渐上涨，吸引了不少此前没有滑雪经历的人们纷纷加入到这场运动。但滑雪运动的危险性也让不少初学者望而却步。不仅是初学者，每年的滑雪事故也在提醒着滑雪爱好者加强防护的重要性。滑雪运动热潮推动着整个滑雪运动周边产品市场火爆，滑雪护具作为其中的重要品类也自然迎来了销量增长。根据 Mordor Intelligence 发布的欧洲滑雪装备市场增长趋势 COVID-19 影响和预测 2021-2026 包含滑雪头盔及其他防护装备和配件在内的欧洲滑雪装备市场在未来五年间复合年增长率将达到 2.78%，增长最快的分销渠道是网上零售店，增长最快的最终用户是女性。在北京冬奥会的机遇性推动下，整个滑雪周边产品市场都将迎来增长，而滑雪护具这一品类将会因其必需性得到突破增长。跨境卖家需尽早备货，确保在即将到来的滑雪产品旺季中有足够的库存，并通过推出满足消费者需求的滑雪护具，提高在同类商品市场中的竞争力。